调神经络，拍打操。人体有手三阴、手三阳、足三阴、足三阳12条正经，和任脉、督脉2条奇经，共14条经络。这套调神经络拍打操，根据中医经络学说，通过拍打经络循经路线及关键穴位，疏通经络，促进气血运行，调理脏腑机能，起到康复、保健、调神健脑、养心的作用。第一节，拍手三阴、手三阳经。手三阴经位于上肢内侧，手三阳经位于上肢外侧，对心烦胸闷、颈肩椎疼痛、手麻手痛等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二节，拍足三阴、足三阳经，促进血液循环，有效预防脚麻和脚痛。第三节，拍合谷穴，可解除疲劳，消除黑眼圈，提神醒脑，也可舒缓肩颈肌肉僵硬。第四节，敲神门穴，有宁心安神、开窍、补心气的作用。第五节，拍内关穴，可宁心安神、助眠、疏通心脏气血，对改善胸痛、心悸、气短也有很好作用。第六节，拍颈肩八髎，对肝气忧郁以及泌尿生殖系统疾病有非常好的缓解作用。第七节，敲大椎穴，可使颈肩、头部气血运行通畅，对颈椎病、头痛、各种神经症具有良好的调理作用。第八节，敲膻中穴，可宽胸理气，舒畅情志，同时对心肺二脏具有调理作用。第九节，拍气海命门，可以很好的调节任督二脉，对便秘、失眠、免疫力低下等疾病有良好的预防和治疗功效。第十节，拍足三里，有补中益气、健脾和胃、助眠的作用。第十一节，拍三阴交、悬中穴，有健脾益血、调肝补肾安神的功效。第十二节，腹式呼吸，腹部有9条人体经络通过，为元气的大海，长期练习腹式呼吸，可以培固人体元气，提高免疫力，对高血压、糖尿病、便秘、失眠、免疫力低下有良好的防治功效。健脑益智手指操，俗话说十指连心，常运动手指，对于健脑益智也具有不错的效果，尤其对于上班族来说非常方便。第一节，握拳运动，吐气握拳，用力吸住气并放开手指。第二节，捏指运动，用一手的食指和拇指揉捏另一手指，从大拇指开始，每指做10秒。第三节，伸指运动，吸足气用力握拳，握拳时将拇指握在掌心，用力吐气，同时依次伸开小指、无名指、中指、食指，双手均若干次。第四节，指尖按压运动，刺激各指端穴位，用其余各指依次按压拇指。第五节，指根按压运动，用拇指按压各指指根。第六节，开掌运动，双手手腕伸直，使五指靠拢，然后张开，反复做若干次。第七节，压指运动，抬肘与胸平，两手手指相对，互相按压，用力深吸气，特别是拇指与小指要用力，边吐气边用力按。第八节，拉指运动，将腕抬到与胸同高的位置上，双手对应，手指互勾，用力向两边拉。第九节，触指运动，用右手的拇指与左手的食指，右手的食指与左手的拇指交替相触，使两手手指交替运动，熟练后加速，再以右手拇指与左手中指、左手拇指与右手中指交替做相触的动作，依次类推做到小指。第十节，转腕运动，双手手指交叉相握，手指伸向手指，以腕为轴来回自由转动。第十一节，屈指运动，肘抬至与胸同高的位置，十个指依次弯曲，并用力按压掌心